Hello Hello，哦，你好，我找个露脸的。OK，我露脸的，只不过是就是没开打，我那也没露而已。开打了我会把它撤下来。哦，那可以现在露吗？嗯，很重要吗？重要。好吧，那我找一下歌哦，您稍等。好嘞。月光色，女子伤，泪断剑，情多长，有多痛无自伤，忘了你又忘。孤单魂随风荡，谁去笑痴情郎？这红尘的战场，千军万马，有谁能称王？过情关，谁敢唱？望明月，心悲凉，千古恨，轮回一场，眼一闭，谁最狂？哦，这世道的无常，注定敢爱的人一身伤。我想问一下，你是男生还是女生？很明显啊，对，我听出来是个男生，对啊，声音不是很明显吗？但是哇，你这个就是你这个女生还比较自然呢，你的女生比你男生还要自然。啊，天哪，是吗？真的，是的，我讲了，老师。没有，真的很厉害，真的很厉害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哎，我是不是匹配到过你？嗯，好像是，对。你唱歌惊艳过我们了。哦，那我今天再唱一个。对，上次你唱的是红野月光，好像是。对哦，想起来了。那今天唱一个我说了，完我匹配到全不同过你啊。今天完全不同风格的唱一个吧。好的，在窗外的雨滴写些什么秘密？想念变成空气在叹息，多么想要躺在你怀里。那是爱情带来的讯息，让自己傻得很确定。爱情变成空气在叹息，拥抱心中最真的感应。调整呼吸，写着不管多少时间，我会等你。我很好奇，就是你上次的男生是怎么出来的？我们这样发出来的。所以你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哦，这个天机不可泄露哟。就我看外形，就是这方方面面应该是女的啊，但是你那个声音确确实实又是男生，对啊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所以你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？你觉得呢？你看我的身材，你觉得呢？对啊，男的不可能有那么瘦的呀，瘦也不可能这样子，是吧？骨架本来就小，这太难猜了。现在可以说了没有？我吗？对啊，到底是男的女的？我们上次已经争论了差不多30多分钟，30多分钟，还没对争论出来一个结，所以对，所以我们还是很纠结。算了，我不问答案了。你要是不想，不是我都给你告诉你了呀。你哪告诉我了？所以是男的，我猜对了。对啊。哎，我赢了。哦，你赢了会有什么奖励吗？不，我赢了没什么奖励，就是我觉得我的判断是正确的。哦。他们觉得就是我不应该用声音去判断，他说那个就是这明显就是个姑娘啊，那个就是方方面面就是个姑娘。我说不可能，
他们都说哇这个美女好漂亮的，有讲，但是那个就是你那个上次那个就是那个声音出来，你唱月光那个声音出来，我们都傻了。